喝完的时候，请你注意你舌头在哪里，你就正常喝。你这个问题问的好难啊！我的舌头在我的嘴巴里，还好在你的嘴巴里，对，不在就还好不是在别人的嘴巴里，这样的事情就很大条了啊。大家好，欢迎来到品味之境的 Bottle of Taste， 我是以棒。今天很开心能够介绍我们大家的好朋友威爸喝果汁的威爸来帮我们介绍不同的酒杯会造成什么不同的酒感呢？我们一起来欢迎威爸。嗨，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你好难瞧哦！不会，我很每天都在那个纸醉金迷里面吗？没有，酒量，其实我酒量很不好。哦，不敢相信。对，所以我通常如果说要一次连续录3集，我可能到第3集就已经快要醉了。那我们今天就来先上酒吧，直接进入第3集画面。我今天看到你有带很多不同的这个酒杯哦。对。其实我很好奇，这些酒杯它的形状跟它的大小，还有它开口的这个宽窄，对，会影响到我们品酒的风味吗？会，而且非常大，不只是只有品酒的风味，包含它感觉上的解渴度都差很多啊！真的呀？不是生理上的解渴度，对，因为你喝100cc 的水就是100嘛。对，可是你在你的整个的感觉跟口感上面，解渴度杯子都会有差，所以不是只有酒好神奇！所以今天这些酒杯它都是水晶杯吗？对，如果说传统的水晶杯，其实它跟一般的玻璃差不多，它唯一的差别就是它允许在法令上面加了到24%的铅，重点是让这个玻璃比较韧。所以呢，它可以做的比较薄，不会脆掉，所以比较薄就比较透。那为什么要比较薄？比较薄对品酒有什么不同的风味吗？就是我们喝起来的香味口感是没有太大差别的，但最大的差别其实是触感跟视觉。它薄它就透就亮，对，然后还有就是声音是不是比较清脆？对，它的声音会很好听。比如说我们这个杯子用捏的这样子，对。它就会有一直产生共鸣。如果是玻璃的话，就是比较钝。我这样子看，我怎么觉得它有这样一条的呀？这个今天特别准备的这杯款呢，因为我听到你从巴黎推到了一个很大的杯子，对比脸还大的杯子的大小、形状是绝对有差别。那今天带的这个是 Riedel， 有个奥地利很有名的水晶品牌叫 Riedel， 它专门是在做葡萄酒的杯子。那 Riedel 呢，它设计出了一个杯子，就是你把这个杯子这样子，对，好，那希望有对，它会有一条一条的这个波纹。那这个一条的线呢，可是却你在外面摸起来是平滑的。真的耶！所以它的波纹，可是为什么视觉效果会看得到？它的波纹在里面，所以你就把它想成说，波纹如果把它展开，对，就会变成非常大。所以它是把那个波纹的内部做在里面，然后让这杯子不用那么大，因为拿一个很大的杯子蛮好笑的，在餐厅吃饭可能会被很多人笑。所以大小是会具体香味。为什么叫 performance？ 就是表现，就是因为这个杯子是会放大任何一个葡萄酒里面的香味。那我也很好奇啊，像这些不同的杯子的尺寸，它有一些开口是像郁金香，那有一些就是比较像 whisky 杯这样，它会影响到我这个酒的醒酒度吗？还是也没有关系？没有什么太大关系。杯子醒酒当然都是最快的，因为醒酒的用意就是在酿造葡萄酒的过程当中，里面充满了2氧化碳。是，2氧化碳很重，像个千斤顶，它会把香味压住，然后让香味的分子飘不起来。所以你醒酒的过程就是让2氧化碳散掉。好，那这个时候杯子的收口跟形状对嗅觉香味就有很大的一个差异性。香味分成4大香味，是花香、果香、辛香跟蔬菜。香味的分子里面最轻的就是花，所以花很快就散掉，然后飘得很快。最重的就是辛香，像橡木桶啦、肉桂啦、胡椒颗粒啦、咖啡啦。好，所以我们等一下一定会用同一支酒，我们会试4个杯子，看哪一个你觉得最好。
但是我打一个比喻，先从这个来跟大家解释，这收口是收比较窄，对不对？对，最窄的。它这个是很明显可以看得出它是要抓什么，它是要抓花香。因为每个葡萄酒其实4个香味都有，只是比重问题。所以我们要放花香重的酒在这里面，它花香会抓得住。这样子的话，它微微一点点的馨香会沉淀在下面。就像女孩子很喜欢喝什么 Sauvignon Blanc，就比较适合白酒，因为白酒的花香比较多，就比较适合用这一款杯子，对吗？对。我也想请威爸教我们怎么样正确拿酒杯，因为有时候常常看到人家拿酒杯是会直接碰到下面，我有听说这样子会影响酒的温度，对不对？学术派是这样子的，那我个人认为，我还是一个比较属于务实派。务实派就是对，你要拿瓶子直接喝都 OK。对。可是我们还是讲学术派，就我们叫 gay 白。我们先从学术派开始，这个叫杯口、杯身、杯颈、杯座。那我们在从头到尾来讲的话，平常在饮用葡萄酒的时候，只是拿杯颈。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第一个，因为通常水晶杯它很漂亮，对，所以我们手这样子放上去的时候，一打开你可以看到就会有指纹嘛，对，不好看。第二个呢，其实所有的葡萄酒在台湾都要冰。红酒18度，白酒大概12度。因为台湾气候比较热，对。我们身体36.5度，所以我们这样子摸，如果万一拿酒忘记在那边聊天，这个酒就温了。温了有什么问题？酒精就会散发，对，就闻不到它香味，都只闻到酒精味。好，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试试看这4个不同的杯子。我们也用同一个酒款，对吗？我们用的这支酒是来自于加州 California Napa Valley 的一个酒叫 Clodovel。为什么选这一款呢？因为它在1976年跟1986年分别为这2次很有名的一个盲评，叫巴黎盲评，也写成书拍成纪录片。然后呢，它是5个加州酒其中一个打败所有法国波尔多的5大酒庄。这么厉害哦！对。然后你看它这个上面有一个很可爱的 logo， 对，这就是宙斯的3个女人，叫美惠3女神。有时候我们去开 party， 然后别人没有杯子，也会给我们这种，所以我今天还特别带了一个这个塑胶杯，想说真的尝尝看，用这种高级的水晶酒杯，跟我们平常去跟人家开 party 的时候用的杯子，在风味上会有什么极大的差异呢？你搞不好会发现，有可能它不是最不好的。真的吗？真的？为什么？那这样子不是你杯子都卖不出去了吗？不会啊，反而刚好颠倒。你就是因为有可能你的杯子不对，在家里你还宁愿用水杯喝，所以才要买对杯子。对，原来如此。它每个都一定要到一定的高度嘛，它才会有风味，还是不见得？还好，但是。那就手下留情，因为小女子并不能喝这么多，我怕你倒太多。我也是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人家倒酒杯会把杯子斜过来？你怎么是直接这样倒？严格上说起来，我们是不能碰别人的杯子。是基于礼貌吗？对，因为有时候看到很多sommelier倒酒，他会把杯子稍微倾斜一点，是不是？那个是他自己要试喝的时候会这样，他手上一定会握有口部，对，然后每倒一次他要擦一下，就一定要擦一次。了解。它有名字吗？这个杯子 ？OK， 这个是 Cabernet Merlot 杯。Cabernet Merlot。对，然后呢，我们当然这个葡萄品种就是 Cabernet。OK。这个是 Pinot Noir。Pinot Noir，我最喜欢 Pinot Noir。它适合 Pinot Noir， 意大利皮亚蒙给的 Nebbiolo 也适合。这个是给 Oak Chardonnay， 就是 Burgundy、Chablis 除外的所有的白酒，它几乎都有储存过橡木桶，因为它要让花香散掉，你才可以闻到那个馨香的味道。原来如此。然后这个是你刚刚说的，要锁住花香的 Sauvignon Blanc， 对，Riesling 也可以。所以我们从右边开始往左边喝。通常来讲的话，我们就先摇晃，然后再闻。可以这样子摇吗？可以啊，OK，可以啊。只是说，如果有口部的话，我有做过这事情，口部那个皱皱的，对不对？对。然后卡住就整个烦，所以你要先把口部铺平再会好。OK， 你会闻到，通常贵的、高级的 Cabernet Sauvignon 都会有一个共同的特色，它的特色就是墨台味。我还没有听过人家用墨台味，你好文青哦，跟我想象中不一样。要装一下。我本来想讲说它是有一点陶土。Exactly， 就是那个。好厉害哦！我还第一次听到人家说陶土。哇，
喝起来就是很贵的酸酸味。对，涩度是有，但是不会说很不舒服。但这个就很适合油脂很高的牛排。我们现在用 Pinot Noir， 那 Pinot Noir 这个杯主要是要抓的是什么？它主要是抓果香为主，而且是红色水果。我光闻就有了。对，它的香 OK， 我们把2个香味弄出来，它的墨台味就不见了，它的黑胡椒颗粒没有了。然后反而我还闻到我自己的香水。这个就是真的比较淡清香的，这个就是比较有点辛辣，真的有点 pepper。你刚刚先用一个的时候，其实我是没有这么大的明显的感受。当2个一起比较，就是人家说没有比较没有伤害，就真的很清楚。可是我们就同一款酒哎。你现在喝。好，现在喝。啊，很酸。它比较不像刚刚那个这么厚，酸薄，这个然后涩度这个比较薄，对。第3个，我们用的是建议是储存过橡木桶的 Chardonnay 的白酒杯，可是它不是一般白酒杯。我们拿白酒杯来喝喝看这个红酒，它只有酒精味。哎，真的耶？为什么？我等一下会解释。对，我们喝了这个之后，这会变成怎么样？非常酸。对，有点酸，有点薄。它比它还要酸，比这支还要酸。是。好，那我们现在到了，其实这2个长得很像，它们都是属于郁金香，所以很多人可能在家里面并没有准备红酒杯，可能或红酒杯不够，他就拿白酒杯来。那我们来看看大小有没有差。好。没有味道。没有味道，没有味道。会苦，而且后面有一点点涩涩的。对，好，来，我跟你解释，然后完了之后，我们再回到它正常的杯子。它这整个的过程是这样子的，香味我刚刚已经说有不同种类，对。那可是我们还忽略掉一个，其实最重要的是还是要喝下去，所以还是要喝下去，所以就变成说，好像人在江湖的感觉，对，身不由己，好痛苦。所以好，我们来看，每个杯子有弧度，弧度会造成2个东西。第一，你现在喝完的时候，请你注意你舌头在哪里。你舌头是在杯子的上方还是下方？我的舌头是在杯子的，你就正常喝。其实是中间呢。就顶在中间，没有关系。没有很。那我们再来喝这个，那你现在在喝，你的舌头是在哪里？你这问题问的好难啊！我的舌头在我的嘴巴里。I know， I know。我不知道这个舌头在杯子上面、下面。我要感受一下。还好在你的嘴巴里，对，不在就还好不是在别人的嘴巴里，这样事情就很大条了啊。上面。哦，你这个在上面。难道我跟一般人不一样吗？不一样。我有什么特异功能吗？好，我先解释一下。我们这样来讲好了，假设这是舌头，舌头的前面是舌尖，是感受甜味；舌头的两旁这2侧，是感受酸味；舌头的内2旁是感受咸；最后的舌后面要吞下去之后是感受苦。我们这个酒在喝的时候呢，我们严格上说起来，我们这样喝不到，因为它这个比较窄，头是不是要往后仰？直觉的状况，你的舌头就会往上翘。那当你往上翘的时候呢，酒第一个碰到的是什么？甜。所有的葡萄酒都有甜味，只是我们喝不出来而已。对。可是问题是，当你先碰到的时候，你就会让这个酒第一个就不会那么涩。然后再来呢，它因为它的弧度的关系，它碰到你舌头之后，它的落点就落在舌的中间。可是舌的中间是没有任何的味觉的感发，除了最近研发出一个叫乌妈米，就是鲜味。真的假的？对，他们第5个味道就是在中间。这个杯型嘛，它的落点会落在舌头的中间。对，因为你舌头会翘起来，所以它就往旁边。那就是酸了。对，第一个嗅觉已经刚刚有解释过了。对，你不用仰头就喝得到，你就可以喝到，因为它这个杯口比较大，你的舌头是自然往下压。那这个为什么会苦呢？因为它的口很小，很长。你知道有一种倒茶壶那个嘴巴很长，它可以倒很远，所以它一样的原理，所以它会直接把酒呢跳过了你所有的味蕾，对，而直接就冲到你的后半部，然后你就吞下去就变苦。这个就是为什么杯型的不同在味觉
嗅觉影响这么大，影响这么大，所以难怪这种杯通常都是用白酒哈，或甚至很多香槟杯也是会用这种，对不对？不但可以，现在已经超过了香槟杯了。以前我们有一种香槟杯叫 flute， 就是瘦瘦的 flute， 对 flute 的之前是有一种开口式的，对，开口式不是被 flute 取代淘汰了吗？对，现在这个又开始回归了吗？没有，这个把那个 flute 淘汰了。哦，现在是有一个叫做 champagne wine glass， 因为香槟越来越贵，人类一定要把它 maximize 它的感官，所以下次你可以试试看。好，那这个时候对，我们现在来试试看。对，平常如果有时候去参加很多时候的 party 啊，如果真的没有正确的酒杯，然后我们拿到塑胶杯，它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口感跟酒感呢？我也其实蛮好奇。OK， 来，好。首先，它是没有什么味道的，因为它已经被塑胶味盖过，哇，它全部都散掉了，散掉了，对。但是我觉得它比这个好喝。真的吗？对，因为这个很酸，然后这个很苦，对，然后我觉得这两个应该，当然原本 Cabernet 哦，这个真的太棒了，对完全把它的原始风味100%的真实呈现。但是我觉得这个杯子就让我联想到，首先它的香气已经完全就没有被保存住 OK， 所以它好像比较适合热红酒，对热红酒混的这种酒，不是单一产区的酒，所以真的因为被你这么精辟的介绍这4款酒，我真的觉得这杯子以后我再也不会用这么好的酒。真的应该用这种专业的这种 Cabernet 的杯子哦。今天才知道原来这个杯子是大学问呢。如果今天真的家里有一个预算，那我只能选2种杯款。那我可能平常是有红酒，会有白酒，会有 Jose。那你会建议我们必要的是哪2种可以通用？对，如果只能因为预算关系，哪2个是你的 must have？ 这两个。为什么呢？因为 Cabernet Merlot 这个杯子是 Cabernet Merlot， 对 ，Shiraz，基本上很多的红葡萄品种都可以用它，除了 Pinot Noir， 还有意大利的西北部有一个很有名的产区叫 Piemonte， 里面有个葡萄叫 Nebbiolo， 在 Piemonte 有一个很有名的酒厂叫 Gaia， 它的 Barbasco Barolo 都是用 Nebbiolo。除了那个之外，它几乎都可以。第二个，因为为什么要这一款呢？因为 Pinot Noir 这个葡萄品种算是非常热门，如果要喝 Burgundy 的，要喝 Pinot Noir 的，意大利 Piemonte 的 Nebbiolo， 它一定要用这杯子。所以这2个是 must have， 这2款是威爸最推荐的。对，那这个是不是同时白酒可能也可以？这个哦，这个可以。对，哇，今天得到了好多学问哦。原来同样1瓶的红酒，居然在4种不同的杯款，可以产生出不同的嗅觉，甚至你踏出到舌尖、舌尾跟舌缘不同的地方，还有不同的这个味觉的感觉。我觉得真的非常的新奇。下次就晓得哦，买对红酒一定也要选对杯子，才可以把你这个酒的价值完整的呈现。非常感谢威爸今天帮我们做这么精辟、这么深入的这个解析。那如果你喜欢这一集的话，麻烦请你帮我们按赞、分享，并且订阅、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拜拜！谢谢 ，Cheers。